默默玩完了，越玩越快乐。大家好，我是柠檬哥哥。大家好，我是糖果姐姐。今天我们要跟默默一起来唱歌、跳舞、玩游戏喽。在跳舞跟玩游戏之前，先来跟着我们一起动动身体，做做暖身操。跟着我们动一动，动动身体，好开心。小朋友，双手往上，身高延伸，加油！换旁边，对，延伸你的双手，换下面，好，加油加油！再来，双手双脚放松一下，抖一抖。好，转一转你的手，换另外一边。好，来穿高跟鞋了，嘿咻！好，骑脚踏车，骑脚踏车了。来蹲4下，1、2、3，跳4下，1、2、3，再一次，蹲一蹲，跳一跳，拍你的膝盖，脚抬高，加油加油！慢慢往上拍下去，很好。好，摸你的膝盖，身体往前。好，从下面慢慢的拍到上面，变成金字塔。小朋友做完了暖身操，身体有没有暖和了啊？太好了！那现在就跟着我们还有默默一起玩完了，耶！默默爱跳舞。小朋友，你们喜欢兔宝宝吗？默默好喜欢兔宝宝，圆滚滚、毛茸茸的，真可爱。对呀，兔宝宝真的都好可爱哦。小朋友一起来跳这首可爱的兔宝宝。长长的耳朵，大大的门牙，最爱吃红萝卜。圆圆的眼珠，强壮的后腿，高的好高好远。兔宝宝最会跳远和赛跑，一溜烟就不见了。兔宝宝毛茸茸的外表，好想和你抱一抱。兔宝宝最会跳远和赛跑，一溜烟就不见了。兔宝宝毛茸茸的外表，好想和你抱一抱。长长的耳朵，大大的门牙，最爱吃红萝卜。圆圆的眼珠，强壮的后腿，高的好高好远。兔宝宝最会跳远和赛跑，一溜烟就不见了。兔宝宝毛茸茸的外表，好想和你抱一抱。兔宝宝最会跳远和赛跑，一溜烟就不见了。兔宝宝毛茸茸的外表，好想和你抱一抱。一起玩游戏。小朋友，来玩游戏喽！耶！太好了，又到了柠檬哥哥最喜欢的游戏时间。我先来观察一下，今天要玩什么游戏呢？有乐器，各式各样的乐器。手上有这个，我知道了，小朋友，糖果姐姐，我们今天要来玩的游戏就是吃冰淇淋。不是啦，柠檬哥哥，你太有创意了啦！今天我们不是要来吃冰淇淋，我们是要来玩乐器的。哦，来玩乐器哦。好，那太好了。那我们在玩乐器之前，先来认识一下手中的乐器好了。那先看到，好，豆豆，你手上的那个乐器是什么呢？手摇铃。那你可以为我们示范看看手摇铃的声音吗？哦，很好听，好像在过圣诞节一样。心妍，你手上的乐器是什么乐器呢？三角铁。那你可以让我们听听看它的声音吗？
哇，好清脆的声音哦。那我问问看，细宝，你手上的乐器是什么？小鼓。那我们听听看小鼓的声音。哇，哇，也很清脆耶，好像我们常常在外面听到那个咚咚咔咚咚咚咔，对，好厉害哦。好，那让糖果姐姐来问喽，欣雅，你手上的乐器是什么乐器呢？铃鼓。那还有什么演奏方式呢？哦，也可以摇。对，除了用拍的，也可以铃铃铃铃铃用摇的。那换我问问看小朋友，小朋友，我手上的乐器是什么名字？哎，那小朋友，糖果姐姐，你手上的乐器是什么啊？哦，我手上的乐器是响板。那它的声音是，哎，跟我打节拍的声音好像哦，我们一起来看看。好，哇，好像哦，对，都融合在一起了呢。好，所以待会小朋友呢，我们会跟着旋律一起来演奏我们的乐器，但是我们要一起喊，听听什么声音，然后呢，被喊到乐器的小朋友就要拿起手中的乐器，开始演奏。这样都清楚游戏规则吗？清楚啦。太好了，那我们小朋友乐队马上开始喽！点一点头，跟着节奏，摇一摇，一起说，听听什么声音？手摇铃的声音。听听什么声音？三角铁的声音。听听什么声音？小鼓的声音。哇，点一点头，开始自由演奏。听听什么声音？铃鼓的声音。哇，听听什么声音？响板的声音。一起说，听听什么声音？把布的声音。点点头，开始自由演奏。一起说，听听什么声音？铃鼓的声音。哇，听听什么声音？手摇铃的声音。听听什么声音？全部乐器的声音。好好玩哦！对呀。其实小朋友呢，这个游戏非常简单，就可以在家里面制作属于自己的乐器哦。怎么做呢？可以找一个像是保特瓶啊，在里面装上像是沙子、豆子、黄豆、绿豆，哎，就可以变成自己的沙铃了哦。而且小朋友也可以在家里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可以拿来玩的乐器哦。但是要记得要先经过爸爸妈妈的同意哦。小朋友，今天这个游戏好不好玩？好玩。那我们再来玩一次好不好？好。但是这次要交换手中的乐器，先帮自己乐器调一下音。哦，调音。好，调好了，准备。乐团开始演奏喽！点点头，一样我被喊到的要演奏自己的乐器哦。准备起说，听听什么声音？把布的声音。听听什么声音？动动眼睛，休息一下，不要走开哦。从早到晚都充满活力，摸摸玩玩呀，一起动动脑，一起动动脑。大家好，我是柠檬哥哥。大家好，我是玉文。今天柠檬哥哥还有玉文要来带所有的小朋友一起来认识这些东西，好多交通工具哦。我们来一个个看他们到底是谁。我们先来看看上面的第一张，摩托车，路上很多，对不对？对，哇，那第二张呢？脚踏车，玉文会骑脚踏车吗？我会骑2轮的。你会骑2轮的哦？
你好厉害哦。好，那在这个2轮的脚踏车隔壁，这个是什么呢？车子，路上可以常常看到的车子，对不对？对，好，那在车子隔壁的呢？不知道。没关系，柠檬哥哥跟你说，这个呢叫做直升机。那它一样呢是可以飞在空中，很厉害的一种交通工具哦。那我们来看一看直升机隔壁的大客车，这个呢是货车，载很多不同的货物在上面，所以呢这个是大货车，对不对？大货车，那在这个货车隔壁的呢？缆车，缆车。那我们看完了上面这6张图片，我们来看看下面的第1张。公车，或者是像你刚刚说的大客车，因为这可以载很多的客人，对不对？对，那客车隔壁的这个呢？船，而且再看仔细一点，是一艘很大的船，对不对？对，是一艘游轮哎。那隔壁的是什么呢？ 3轮车，对，它是3轮车。那在3轮车隔壁的呢？滑步车，你看得很仔细耶，因为它没有踏板，它没有脚踏板，对不对？对，它只能用脚踢来滑去。哦，但是也可以坐在上面，对不对？那在滑步车隔壁的呢？飞机，玉文有坐过飞机吗？有，那你去哪里玩？可以跟我们分享看看吗？我不知道哎，因为很小时候。哦，小时候哦，所以就是有曾经有印象，记得3岁，以前3岁，然后现在6岁。哦，3岁的时候跟着爸爸妈妈一起坐飞机，对不对？对，好，那最后一张是什么呢？计程车。我们看完了这12种不同的交通工具之后，现在就要请所有的小朋友跟着我们，还有玉文，一起来动动脑，想一想，在这些交通工具里面，有哪一些是不可以行驶在陆地上的，不能在陆地上开的哦。我们准备好了，对不对？准备好了。好 ，Go！ 刚刚才认识的交通工具，对不对？可是它有在地板停啊。对。我也可以请所有小朋友呢，跟着艺文一起动动脑，想一想，哪一些交通工具是不能在陆地上面行驶的呢？3岁的时候搭过的。因为好像在逛街买菜一样。哦，找到了，剩下最后一张，玉文，仔细观察。我一直觉得是船。哎呦，文文 ，OK 了吗 OK， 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文文是选了哪4张是不能在地面上行驶的交通工具呢？看看第1张，直升机，它在哪里飞？空中。在空中，对不对？所以呢，它不是在地面上的。第2张，飞机。飞机一样不会在地面上，对不对？它在天空，它只有在起飞之前呢，会在地面上加速、加速、加速、加速，然后再飞起来，对不对？对。那第3张，缆车，我有坐过透明的。下面是透明的，对，很高哎，很好玩。好，好，那最后一个呢？船。很大的一艘船，对不对？对。那你看它开在哪里？水上。对，海上面，对不对？所以它的确呢也是不会在陆地上面行驶的。所以文文全部答对了。我们今天呢跟着小朋友一起来认识哪些交通工具是不可以在陆地上面行驶的。下一次再来跟着柠檬哥哥还有玉文一起动动脑，拜拜。一起爱动物。大家好，我是柠檬哥哥。我是猫猫。某某，我问你哦，
要怎么区分海狮还有海豹？海狮、海豹，我分不清楚没关系，哥哥提供个方法给大家。如果有小小外露耳朵的，就是海狮；如果没有外露耳朵的，就是海豹哦。原来这么容易就能分辨啦。所以今天就是要介绍海狮给大家一起来认识。海狮除了有一对外露的耳朵之外，它的后肢还可以行走，体型也比其他的海生哺乳类动物还要再小一点。柠檬哥哥，海狮这么会游泳，那它们在水中怎么呼吸呢？海狮跟海豚一样，都是哺乳类动物，也一样都是用肺部呼吸的，所以必须要到水面上来换气。每一次潜水的时间可以持续5分钟到20分钟这么久哦。海狮潜到水里面这么久都不会呛到，好厉害哦！对呀，这是因为海狮的鼻子和耳朵都附有活动瓣膜，潜水的时候呢，可以关闭鼻孔还有外耳道，这样子就不怕会呛到，就不怕会进水啦。那海狮又怎么样在陆地上行走呢？虽然海狮的尾肢已经渐渐的退化了，但是它还是可以用它的4肢着地支撑它的身体，用这样的方式来前进。至于在水中的话，海狮呢会利用它比较长的前肢来游泳、来划水，那它的后肢则可以帮忙它加速哦。柠檬哥哥，那海狮到底比较喜欢待在陆地上，还是待在水里呢？默默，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哎。海狮它大部分的时间会在有海岸附近的海水里面，它偶尔会游到河川里。那你们猜猜看，它什么时候会在陆地上呢？答案就是在它照顾海狮宝宝还有繁衍后代的时候，就会在陆地上。而且海狮它特别喜欢在有礁石的岛屿或者是偏僻的沙滩，就是因为这些地方比较没有它们的天敌，它们就可以舒舒服服的在那边休息。原来如此，那我知道了。默默，那你猜猜看，海狮平常都吃些什么呢？既然生长在海边，应该都是吃鱼吧？其实大多数的海狮科动物都是杂食动物，不限于只吃一种东西。海狮除了会捕食群聚的小鱼、乌贼，还有其他甲壳动物之外，有一些种类的海狮还会捕食企鹅、信天翁等等的鸟类和其他的小动物哦。所以海狮到底会不会像狮子一样凶猛呢？其实海狮它们的个性还蛮胆小，还蛮温驯的。除了在它们的繁殖期间会比较有戒心之外，它们其实是还蛮爱撒娇的动物哦。原来海狮是这么可爱的动物啊！对啊，和默默你一样可爱啊。那小朋友，经过今天的介绍，有没有更了解海狮这种动物了呢？更了解了。那下一次再来跟着柠檬哥哥还有默默一起认识更多的动物吧。默默爱跳舞。小朋友，如果你有超能力的话，你想要做什么呢？我要变出很多好吃的东西，还有很多很多玩具。柠檬哥哥，我想要变成很厉害的超人，就可以保护所有的小朋友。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跳这一首《如果歌》。如果我有超能力，我要做什么呢？如果我是橡皮糖，跨一步就可以到我想去的地方。如果我有大翅膀，飞上天就可以吃白玉棉花糖。如果我有隐形披风，每一次玩躲猫猫都能当国王。如果我有个大嘴巴，大扫除所有的灰尘都吹光光。如果这样，如果那样，
果我是橡皮糖，跨一步就可以到我想去的地方。如果我有大翅膀，飞上天就可以吃白玉棉花。